种了。它的全身都好像那种被火烧过的呀。它这个虾爆炸的拳头和我的拳头一样大耶。哇塞，都说越丑的越好吃，今天带回去帮你们试试毒。丽娜，哇塞，哇，看一下这一筐子，哎呀，到底有多重？好，满满的一大筐子啊。这一筐的话一共是有30斤。这个深海的大家伙背上长了好多这种寄生的小贝壳，带上这个大兄弟回家好重。香辣蟹毛，再来挖两勺这个生粉，再多来点这个白的芝麻粒，来一筐这个小鸡丁，再来一筐这个大蒜给老板清空，再来一个这个大甜椒。哇塞，抱上我的发霉蟹走回家。阿娇，卡拉卡，我给你逮了啥？哇，人没打呀？咦，那个发霉了吗？这个天哪，好大哟！他鸡头是有点长发霉了。来掏两个二舅家的鸡蛋。哇哦！哎呀，把二舅家的蛋给它清空，请大哥喝点山泉水，冰冰凉凉的好舒服呀。这个发霉蟹胖乎乎的，一看就有好多肉。把这个小干辣椒给它淘洗一下。这个母鸡孵了好多小鸡啊，给它留个蛋，让它加油努力干。来喽来喽，今天做一个加大版的香辣蟹，打两个鸡蛋。哇哦！再来准备点配菜，配点辣椒。切点这个生姜，给它的肉肉沾上生粉，再裹上这个鸡蛋儿。哇塞，亮成肥油多多来了。哇，这鲨鱼都长满了。来吧来吧来吧，直接清空。把裹了鸡蛋儿的茶室叶给它搞一搞。哇塞，这也太香了。哇塞，喷香喷香的人面蟹出锅喽。哇，好馋啊。葱姜蒜给它爆个锅。哇哦，二舅家的豆瓣酱和香辣酱搞一搞。老板都做了干辣椒，这个是花椒。哇哦，给它爆香爆辣来吃。再来半桶这个山泉水，滚！哇，发霉蟹来喽，把这一盆搞里头。哇塞，干炒金鱼，哇塞，我下次要整一个大铁锹，它已经满足不了我了。来点这个小小啤酒，哎嘛，雪花不飘我不飘。最后用甜椒和青椒给它盖个被子。哇哦。这也太香了吧！哇哦，满满当当的一筐子呀！买来吃买喽，来买喽，买来喽！哇哦，来喽！好香啊！有没有？哎呦，香啊，好香啊！哈哈哈！哇，满满的都是肉，哇塞！哇，原来真的越丑的越好吃。嗯，好的。这壳里面都是满满的黄啊！太香了，美味啊！掏个大钳子，哇塞，它这里面都是肉啊！它是一只偷吃的小猫咪，是好香啊！哇，